同学们，大家好。接下来介绍平行线截等弧。那么在圆中呢，有两条相互平行的弦，也就是弦 AB 会平行于弦 CD。那么我们要证明弧 AC 的度数会等于弧 BD 的度数。首先，我们做 AD 线段。那因为线段 AB 平行于线段 CD 呢，所以内错角相等，所以角 BAD 跟角 CDA 的度数会相等，我们设为 S 度。我们知道圆周角所对应的弧呢，度数是圆周角的2倍，所以 BD 弧的度数呢是 2S 度。同样的，角 ADC 这个圆周角所对应的弧 AC 弧度数呢，也是圆周角的2倍 2S 度。所以结论看得非常清楚 ，AC 弧跟 BD 弧的度数都是2S 度，所以它们相等。